我们现在介绍此车为马自达混动马3升级专属机皇 12.3 寸超薄型安卓影视系统，整合原厂方向盘控制以及中央扶手的按键旋钮都可以完美整合。我们看一下我们整合之后，这些控制包括方向盘控制都可以完整保留，很方便使用，让我们使用上更保留了原厂原汁味道。来我们看一下这台机皇款 12.3 寸超 2K 屏有什么功能呢？这就是我们广播，很简单选到我们的广播以后，自动可以帮你选台，设定住就可以选到我们想要的电台，很方便。再来还有什么功能呢？我们搭载正版授权导航系统，找路更方便。路段地址，我们所有县市一目了然。譬如说，我们去台北市全区忠孝东路3段，我们只要取路名注音第一个字全省都一样，都可以找到我们的路名的。好，我们点进去以后，直接按门牌地址，输入我们要去的门牌号码，搜寻，立即前往，开始，直接就可以帮我们导引了。所以真的使用上很方便又简单。再来，我们还有什么功能呢？也支援了蓝牙电话、蓝牙音乐等等，很方便。也支援了 USB 的音乐播放、USB 的影视播放，功能更多元化。还有支援了哪些功能呢？如果我们联网之后，也可以支援了 YouTube 影视播放。超8核处理速度就快，也可以支援 Google 导航，所以有正版导航，也有 Google 导航双导航系统，很方便。而且我们也支援了双开画面，可边导航边 YouTube， 可以左边导航，右边播我们的 YouTube， 双开画面，功能上更多元化、更强化，而且也支援了无线 Apple CarPlay， 让我们使用上功能更完整。那我们这台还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呢？这台属于音效机，所以我们音质可以大大提升 DTS 音效处理器，所以让我们不管是抓延迟、音场，任何的声音都可以在我们这边做调整，让你从一个业余变成一个玩家级的高手，调音高手。全中文化，全触控，超高速8核，处理速度就是快，而且还支援了原厂倒车显影，画面更大，看起来更舒服。而且我们也可以自己下载 Play 商店我们自己想要的商店的 APP 软体资讯影片、网络电视、网络电影、网络音乐都可以让我们一次掌握。此车为马自达混动马3升级专属的 12.3 寸高音质、高画质安卓影视系统。有喜欢的车友们，您都可以直接洽询我们和义汽车音响，详细为您介绍、规划、安装服务，一次到位。更多的实车影片，您都可以在YouTube 上面搜寻和义汽车，你都可以看到我们实车安装影片的介绍。有喜欢都可以直接来门市，为你的爱车规划、安装服务，一次到位。更多的实车影片介绍都可以来我们门市，为您详细的介绍以及安装服务，让你拥有移动式的影音娱乐世界。